甜甜拿下了，甜甜。哦，第2颗，相当的快。哎呦，这颗很漂亮。那你帮我拍给小玉。好，3、2。超啊，娘喂，紫来了，刚好一黑一紫，一黑一紫。漂亮。他们说，仙说怎么小的更美？有吗？有吗？不是都很美吗？大的更美。来，小玉，我拍给你喽。然后小玉的下面是果果。